号选手演唱。是十一号选手，然后今天我唱的曲目是孙燕姿的《克普勒》。我不要你成为我最闪亮的星星，我依然愿意借给你我的光，都交给你，直到你那灿烂的光芒静静地挂在遥远的天上。当你沉浸天空那条冰冷的银河，零的波光够不够暖和你？当你想起那道源自于我的光芒，我依然。